过分刺激了吧。安乐传迪丽热巴被剥啦，公君吃醋醋俩高抓的哦。我乃大清太子韩烨。你是大清的太子，那我救了你岂不是就中了个太子妃之位？我任安乐就太子殿下，我俩共度一夜。开船的太子殿下以他的宝物作为聘礼，我以三万水师求取太子妃之位，一言九鼎，不可反悔。任安乐， 我何时答应你了？你答不答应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已经人尽皆知了。迪丽热巴在古装剧《安乐传》中隐瞒王命贵族身份，化身女水妃，跟海沟大战，救了太子公俊一命后，就一直抽着要当太子妃。而嘴巴说不要，身体很诚实的公俊，把热巴带回京城，还给他职位，让他负责在大理寺办案。任安乐，殿下拦不住他，拦我做什么呀？你初入京城，不可四处树敌。你掌三万水师，万不可设在此处。原来殿下心心念念的人是我呀。你当着闹事只有我们二人吗？燃了！殿下，我要一个月都不洗脸了。话说这八和公君的绯闻早已传遍整个京城，吃瓜群众还在青楼开赌盆，究竟任大人能不能坐上太子妃？今日就让我们来赌上一赌。原来诸位在拿我下注啊。那不就是任大人吗？大家下注记得下我这儿啊。慢着。殿下，这任大人一身红衣，骆大人红衣一身，这俩人瞧着分明就是对新人嘛。我自然是要压我自己当太子妃了。那我就压你当不上这个太子妃。他俩怎么走到一块儿了？假错假错。殿下，好奇呢，咱们就消除好奇；关心呢，咱们就展现关心。这任大人在屋内，咱们去看个究竟就明白了。过分刺激了吧？啊！想不想那么多的犯人？太子殿下，你怎么来了？当然是来找你的。我之前刑部那些审问犯人的手法太过简陋了，但我听说任大人是人肉庖丁的好手，所以特地向他请教。若太子殿下如此嫌弃他，那不如把他让给我。假错假错。只是我认为任大人更加适合刑部。